兄弟们，你们觉得霸道250有一个配置是不是被阉割了？08到11款的霸道，兄弟们，全系都带冰箱，这个车不带冰箱。跟大家说一下啊，你知道老款的冰箱是怎么个原理吗？其实就是空调风吹进来的。这个兄弟们，我如果把这台车里面做成冰箱，你敢相信吗？而且花小钱办大事。先看一下咱们左右两边有个圆形的出风口，来，我把这个一撕一卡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呢是 ABS 的材质，一体注塑的啊。然后我把这个往这一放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个比冰箱效果还好吗？左右两边都一对，非常简单，直接傻瓜式的安装。使用的话，你们绝对拍一套，看看到底像不像冰箱的感觉。